九门带您逛北京，我是小九啊。今儿这天不错啊，咱去个远点的地儿，十里河溜达一圈，走着。各位，下午好啊！您看没有，咱这就到了十里河天骄文化城。这天骄文化城啊，就是北京人常说的十里河花鸟鱼虫市场。今儿是礼拜二啊，这人啊不算多。您要好热闹啊，平时呢您就逛潘家园，那儿人多。等六日啊，您再逛十里河。得嘞，咱呀还是老规矩啊，先溜达一圈。您听这虫叫啊，真地道。一逛这儿啊，想起个事儿来啊。我记得小时候院里的门哈，什么时候都是4敞摇开着，也不怕小偷偷。您说那会儿啊，家啊都差不多。这家里啊，顶天了有缸鱼，再养几盆花，有点钱的呀，再弄一笼鸟。您等到了休息日，骑上这2八车上河边啊捞鱼虫去，嘿，地道。一看见那蝈蝈跟蛐蛐啊，我想起个事儿来。我记得我小时候那会儿好像没有卖蛐蛐的，都是自己个儿啊，晚巴场啊拿一大手电筒上墙根底下逮去，把那作业本啊撕下一片来，卷个桶当过笼。您等回了家呀，再把那老透明罐头底下铺上黄土，把这蛐蛐倒里头，上边啊拿皮筋勒一张纸，再戳几个眼儿，嘿，都是乐。这说的都是小时候的事儿啊，现在玩虫的呀讲究可就多了。您看啊，什么万里章的过笼，赵子玉的罐儿，还有3合流的葫芦，全是讲究。得嘞，咱呀又该往家溜达了。